那既然你们看，那开了窗，那有没有看到这个是那个人来的？然后那个是那个什么降落伞？滑翔伞。啊，对，滑翔伞。为啥不怕高的？觉得很刺激啊。我想要也是要这样子哦。啊，结果也是想要这样子。长大了就去玩了。现在还小，还不可以。我讲我讲为什么还小，还不可以。小你怎么控制啊？哦，飞过我们上面了。不会啦，它就在那边草地那边。哎，它可以撑那么久，不会掉下来。现在就是降落伞吗？为什么是 Coco Hill 开始的？之前我们去 Coco Hill 没有看到的。就是要有人玩的时候才。哎呦，你看在那边哦，哦，厉害，厉害，哦，过去那边了，过去那边了。我觉得他一滑就滑下去呀。过去那边了 ，OK。然后会冲在那边去。对啦。哦呦，哦，很幸运的呢，可以有看到哦，哇。哇哇哇！哥飞过来了，差点！哇哇 ！They come, they come, they come！ 哎呦，绿黄色的那个降落伞怎么来的？所以你们大家看到那个黑点就是人来的，然后那个绿黄色就是那降落伞、滑翔伞嘛。搞不好是飞机跳下来的、啊，跳飞机，可是不可能啊！跳飞机是慢慢跳下来的，它不是这样子飞的。呜、哦、耶！大迪在看着。是哦。哇，飞很久呗。哦呀，好像先开车过去那边近一点吧。比较会清楚，而且镜头这里也录的会比较大，一重病的话更大。暂停一下，我转过去那边。OK， 先暂停先啊。OK， 大家这影片先暂停先。OK， 现在已经走到了哦，然后妈咪在车上，我打的，还有我出去看，那黑点的是人。然后这个你们镜头虽然看不清楚，可是这个黄绿色的是它的滑翔伞来的。哦呀，然后另外一个又更大的点在后面，那个是椅子吧的，还有没有坐椅子了？对哦，喂，有两个人啊，不是啦，一个人啊。哎呦，哎呦，可能掉到草地那边。Oh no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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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来了来了！喂，啊，哇，两个人吧，我看。喂，来了！哦，来了来了！哇，打滴水，这个是叫滑翔伞吗？喂，去到那边。哎，被挡住了。哎呀，怎么办？那个人他掉在那边。所以你看那上面是空气网那边，啊，那边他滑翔过来那边。这样怎么办？你现在他又困。那边应该是草地啊，你看地图看看是不是草地啊？应该你，应该我们公司手机还是你拿妈咪的啦，我在录影中。哎呀，不用啦，等一下再来看啦。一定是草地的吗？在森林的话怎么出来啊？所以他那边就是森林有草地咯。嗯，可以停止了，已经晚了。搞不好是那个地方那边来的，那边 Coco Hill 的地方。OK， 所以现在可以暂停了。